几乎平时的便宜太多了。想要的宝宝可以扣个888。八千负含量宝宝帅，五米五十高阶。小孩男人女人都可以喝，不加任何的那些香精的内容，活性成分，它是活性成分哦。像是冰野溯源节到现在已经为期40多天了，我们总共迎来了20多位主播，今年好的是比去年来说我们在业绩上会有了更大的突破，到目前为止已经同比去年是上涨了至少20%。我们长达40多天的时间里，我们来自长沙的八位小伙伴，包括西安的2位以及我们工厂的数十位小伙伴，一起来把这个溯源节可以说是取得了圆满的成功。大家好，我是直播团队的商务陈爽，今年呢是我们的第4次直播溯源节，在这里呢首先要感谢各位20多位远道而来的主播，他们一直支持着我们，并且一直不断地为我们创造着更高的一个高峰。其次呢，我们自己团队的小伙伴分工也非常的明确，非常的团结友爱，我们在一起度过了非常愉快的1个多月的时光。对于我而言，你们不仅是工作伙伴，更是家人一样的存在。最后呢，我为我们能够把中宁枸杞这样的好东西推向全国而感到骄傲和自豪，希望未来呢能够在我们的不懈努力之下能够创造更辉煌的一个高峰，行稳致远。四年的溯源直播，通过我们每年不断的努力，每次突破成绩，希望我们以后会继续更好，加油。今年我有幸第4届来参加启思堂的开窗溯源，然后虽然是在这短短的1个月之内，但是我学到了很多，我希望来年我们能再接再厉，再创辉煌。1个半月的溯源的一个活动，也确实是让我受到了很多的启发，感受也是学到了很多的这个知识，见识了很多的这些主播不断的来到我们池塘这边去做我们的一些产品的推广。这次溯源直播活动呢，我们主要负责后勤服务工作，后勤服务工作呢主要是注重细节，把服务做到极致，保证每一场直播的顺利进行。在此次溯源直播活动当中呢，我担任后勤组的工作，那虽然后勤组的工作在此次活动中是非常辛苦的，但同时我在此次活动中也收获颇丰，非常感谢公司能给予这次历练的机会。我们只是绿叶，能在平凡的岗位发光发热，成就崇高的事业，是我们的目标与动力。在未来的日子里，我将通过我的努力为华宝的发展贡献一份力量。我们司机团队这1个多月迎来送往各位主播，就是做到一点，安全驾驶使命必达。今年的直播业绩也创了新高，我们生产订单也剧增，但是心里很开心，每一天用心生产，保证生产端不掉链子，让大家在直播间
放心下单。溯源直播期间，我们全力以赴备货发货，让每一份快递安心到家。恭祝溯源直播圆满收官。今天是我们直播收官的最后一天了，我们45天的时间，29场直播。其实很多时候大家看到的直播，他们直播间是代表着我们的形象，我们的声音。其实在我们直播幕后有一群工作伙伴，他们才是直播的灵魂，他们负责牵针引线，他们有条不紊。正是因为有他们，所以才有我们一场场精彩的直播。比如说有我们的直播监控爽，还有我们的现场道具小哥哥周周打招呼，还有我们的地平小哥威尔，还有我们直播间的一个运营小哥哥贤。中间这一位比较有福气的就是我们这边的售后跟我们的客服圆圆来，还有旁边两个左右护法就是我们的一个运营小哥，一个负责那个专营店，一个负责我们旗舰的旗舰店。辛苦了家人们，真的今年太牛逼了，1200万应该是有了吧，也是创造了咱们公司溯源直播的历史最高。在这儿呢真的非常感谢咱们公司全体员工，这个台前幕后还有新员工老员工，真的对于我们这一次溯源节的支持，感谢大家对于公司的热爱，对于工作的热爱，我也爱你们哟。